有个任务要抓三个木棉球，应该也是木棉球，但是希望，好、哦，希望是设尾，一二三，哦！油加蚝油加蚝加蚝加蚝油，每天一二三四五六日记得看 RAU2。就是我们到夏天有点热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吃点豆花。那豆花就是倒灰杯啦，豆花薄哦。豆花薄、豆花豆浆、非基因改造黄豆精制，哦，它有卖仙草哦。如果喜欢吃仙草的话，它的仙草是来自关西仙草古法熬煮。我们就可以来个花生，花生是什么豆都有啊，绿豆、大豆、花豆吧，哦，花豆、绿豆跟花豆，还有薏仁。嗯，优化我知道了。独角虫，是的，独 ，Oh my god， 设尾不能换嘞 ，Oh my god，No shiny 可以哦，我本来要给你 shiny 的，嗯，OK， 好。我们先谢谢 You What's Up， 我们他要交换色尾，色尾龙卷云给我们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虽然我很想换给他 Shiny 的独角虫啊，但是也谢谢他愿意想要独角虫。一二三，一万六星辰，好不好？一万六，一二三，一天一次特殊交换哦，一二三。对 ，OK， 好好照顾 Shiny， 我们上次没有抓到了 Shiny， 现在谢谢优化还给我们。来，我们谢谢优。优。花优化，优化，谢谢优化的龙卷云，好不好？谢谢。那我们先换换嘛，龙卷色尾的这边。翅膀呢？你翅膀去哪了？没有啦，它藏在后面。来看一下，对啊，你看，真的像公鸡啊！明明就公鸡宝可梦，不要以为我没看过公鸡，你就公鸡啊，还是鹅，还是鸭，一定不是鸭。那是鸟啦。不会啊，谢谢你交换这个，我都会留着。哦，来喽。嗯。Oh yeah。来来来，喂他吃香蕉。你没有喂你们家的宠物吃香蕉啊？吃香蕉，吃莓果。欸，人吃的东西不能乱喂给宠物哦，因为宠物会过咸哦。像猫也不能乱吃，对啊，要体内的盐含量，你要吃人类的会过多。嗯，
好，然后我们要摸摸它。你要吃桃桃是吗？桃子吗？桃桃。独角仙可以吃香蕉，对哦，是哦，吃果冻也可以吃香蕉，糖分的。哇！哇！好，这是按一下，按两下，吼吼吼吼吼吼！我不能转，可以转逆时针，再顺时针。OK， 好，我喂过了，拍照了，没有，没有图图犬。OK， 谢谢优化换哦，在上面啊，在上面，在上面，它飞在天空上哦。哎，木棉球，解任务，我如果射尾就开心了哦。Yes， 三个木棉球，看有没有遇到色尾的，拜托色尾好不好？这些卖掉。有个任务要抓三个木棉球，应该也是木棉球，但是希望，好、哦，希望是色尾。一二三，啊、哦，没有，很难很难很难啊！色尾这个也不是说来就来。耶嘿，耶嘿，许廷伟安安呐、啊，一只狗来了，一只狗，一只狗在 low brass， 他那么写，我是一只狗啊，我哦才知道哦，我才懂你的意思，我想说你不是狗啊，你是我的好友啊，我才知道你在那个 YT 说一只狗啦，谢谢你来和我一起玩 low brass。哦！一百 ID 耶！哇！加好友，加好友，加好，加好，加好友。UVP 还蛮强的。哎，我觉得抓到色尾跟抓到 IV 一百，你会喜欢抓哪一个 ？IV 一百 ，IV 一百，对 ，IV 一百，对啊。Oh my god！ 来，我们要电音。加好友啊！耶、啊啊啊啊，又开心了！直播加好友，大家这个频道就是把这个好友运气哦，好友运啊，设为好友，设为运哦，这样子互相分享好不好？因为我们抓到设为啊 ，IV 一百，哎，我们看看能不能加到这个三百，能不能那个一定不要进化，一定不要进化，我们用这个。五百，哇哇，五百又 IV 一百啦、欸、，perfect。等一下，不要打一场丛林小小杯，看看。哦，啊、重点来招式，招式。那个棒球姿势，龙小哥飞叶快刀还是能量球？这个还是用吸脑妖精哈，小招妖精应该比较好，小招妖精。配什么？我们待会再留言来，大家提供意见。这个牙刷是从，哦，这是巴黎铁塔从法国买回来的牙刷，哦，先从法国来的牙刷，我们没有拆封，我们舍不得拆封，哦，我们有买两只，哦，这是其中一只，蓝色的是我的，另外一只是粉红色的，是 Amber 的，但是我们没有拆封当纪念，在巴黎铁塔买的牙刷纪念品。哦、我们今天来配合那个 Pokemon Smile， 看看我们刷到哪一只哦。来，大家先跟大家讲待会的游戏。OK， 这是一款对着手机画面刷牙的游戏哈。为了避免哈意外，你要大人在旁边陪伴哦，大人要在旁边陪哦 ，Understand？ 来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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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开始游戏，我们上次有什么头套了、啊？我这是上次的。啊、OK。是打杰尼龟啊。杰尼龟哦。那你要换就可以了。
不，这个这个这个，哇，这个这个这个啦，哦，这个吗？哪一个？哪一个？刚刚紫色那个啊，好啊，没，哎，哎，哎呀，怎么刷了？OK OK， 真的，这个到了吗？OK， 可爱啊，你们说可爱。Hello， 布丁，布丁说加我是2121815747876哦，有猜跑掉吗？算哦，但是要我说开始猜才开始猜哦，开始猜再开始猜，好，准备了，不啊，哎，看不到啦，要刷牙了，我说开始猜才能留言哦，咦？就是这样保持下去哦。我说开始猜才开始猜哦。欸，可是我感觉好像可以猜的。好了，开始猜了，开始猜，开始猜。我已经留言了。好，可以开始猜是什么？好，开始猜，你觉得是什么宝可梦？不要一直猜哦。我以你第一次的哦。来刷，待会会出现什么宝可梦呢？大家，你可以看看是什么宝可梦。出现在画面里面，猜到的朋友就可以加好友。Yo yeah， 巨钳蟹哦，来了来了，大钳还是巨钳，还是喷火龙？小钳蟹，大钳蟹，来来来来，继续刷好不好？到底是什么宝可梦呢 ？All right。到底有没有在刷？哎，有啦！我看他抓哪里呀、啊？右后就下出来了，小钳蟹。哎、欸，你们叫小钳蟹吗？玩你们的他俩会证明吗 ？OK， 大家会证明。加这个游戏哦，哇，有人先猜到哦。大家有人猜到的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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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刷动作快一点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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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！哦 ，Here we go！ 呀呀呀呀呀！赶快，赶快！哦，哎，真我没听过。好，巨钳蟹。啊啊！可以抓了，可以抓了。等一下，就。没有人猜跑掉齁，我看没有人猜跑掉齁，没有人猜跑掉齁，我先看看 Amber 以下第一个留言的是棒球姿势说大钳蟹，然后 AKKA 阿卡阿卡是说巨钳蟹，然后泥尾说油是说臭泥臭臭泥，嗯，好，再回去做功课，所以是大钳，哎、欸、还有小钳蟹，大钳蟹，因为刚刚 Pokemon Go 的图鉴是它是写大钳蟹啊。好了，你先抓到再说。来，我先抓到，没有人猜跑掉，所以跑掉就没有了哈、哦。没有人猜跑掉 ，K 说跑掉，有没有人猜跑掉？好，先抓，一二三，直球。耶、yeah! ！吓死大钳蟹 ！OK， 只能加一个啊，一个，我们就没有加很多啊，一个，因为一个设为宝可梦加一个啊，没有刷到一个加一百个。棒球姿势了啦，棒球姿势。我留言之后第一个猜大钳蟹就是棒球姿势。大钳蟹的刺头头上刺比较多，所以第一个留言的是棒球姿势。棒球姿势，它在 Amber 下面。对啊。哦。那就棒球姿势选一个聊天室的人啊。对，棒球姿势我刚才有讲过，会员的话你可以选聊天室一个人成为我的宝可梦好友、啊、就可以抽红包好不好。哇、哦、有贴纸耶，一部贴纸。我又被拍下来了。OK， 哪个好看，哪个帅啊，我觉得这个帅。我觉得左下，我们左上是一啊，右上是二，左下是三。然后右下是四，你喜欢 I 哪一张？来来来，我们再来那个，再来。我觉得左下那张不错啊。都左下，我也是觉得左下。对啊。对啊，左下。对
右上也蛮帅的啦，但是 左下比较好看，比较干净啊。嗯，右上还有个牙膏。左下我觉得怎么拍都好看，不然小可有真你喜欢一哦？小可有真都喜欢，因为每个人喜欢的不一样。一二三四哦，你很会，你很会 ，Amy。Amy 很会 ，Low Amy， 你只喜欢一二还是三四？有人说一二三四，你很会，你很会，好不好？要、哦、给砖头吗？哎、欸，砖头是你的好友名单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那砖头选红包，嗯，那就砖头直接选红包，看他再继续加，好不好 ？OK， 棒球姿势，棒球姿势，好不好？有了，棒球姿势已经给了啦，给砖头，不是芋头啊，是砖头。砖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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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一个 first one。对啊，就一个。哦，只能哦，最先哈、哦。哦，第一个猜到要第一个哦，第一个猜对的朋友是大前蟹。哦，是大前蟹，不是巨前蟹，是大前蟹，好不好 ？OK。玩具反斗城哦，我没有讲，没有人选你，我选你。啊、好，玩具反斗城来聊，玩具反斗城。玩具总动员啊Toy Story 玩具总动员，什么玩具反斗城，反斗城是卖玩具的，这个是玩具总动员，不是玩具反斗城。欸，你们会唱玩具反斗城的歌吗？你们会不会唱 玩具反斗城的歌？玩具反斗城来聊，现在台啊来聊，你也知道，我也知道，玩具特别多，这里的玩具棒棒棒，花样特别多。嘿，玩具反斗城，孩子的天堂，玩具反斗城来聊，这个才是玩具反斗城，这是玩具总动员啊，大佬。啊，把它开多。好啦啦，你们哎、欸，你们真的，你有没有听过《玩具反斗城》的歌？我超喜欢欸，每次看看那个，真的很好听啊！每次突然中间换台，我会生气哦，一定要唱完，好吗？以静音。好嘞，萨克拉，萨克拉，好吧。玩具总动员在《玩具反斗城》，对啊。好，准备了。来，那个砖头，你又可以成为我好友有几个月哦？再加几个月，一、二、三，再加噔两个月，耶、yeah, ！谢谢棒球之师，也恭喜我们的砖头，好不好？因为大家拼手速的哈，拼手速哈，越快越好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选这一张，所以砖头两个月，好不好？太好了，这个，我要模仿，我要模仿一下哦。对啊，画的蛮可爱。臭臭泥 R A 呀、啊，臭泥 A， 臭泥 A， 好啦，下载啦，下载臭泥 A 啦，好啦，臭泥 A， 臭泥 A 超可爱的。好了哈。那我们先看看我们的好友砖头，要加两个月哦。他本来三加一的，今天就直接三加一三。对啊，就算是从三开始。对，就直接从三哦，就直接三个月，好不好？就把它后面取消掉，就是三砖头的。对。有，耶，砖头。你可以到我的好友到六月底，六月底，谢谢棒球之师，也恭喜砖头，好不好？记得订阅频道哦，拜拜。5, 4, 3, 2, 1，
我是 Andrea Lee, you saw you like YouTuber, please subscribe my channel and plus the little bell, 记得要订阅我频道，按下小铃铛铛，每天一二三四五六日记得收看 RA YouTube, 还有 Amber, 快到 say yo, 拜拜，瞧瞧瞧。